一个涂满口红的男人和一个嘴里塞满钱的女孩共处一室，现在男人在搜索下一个猎物，可却直接被对方骂作变态。男人起身向女孩走去，然后转身拉上了帘子，他依照图纸在女孩腿上画好标记，拿过一旁的锯子放在腿上狠狠锯下，可他的嘴里被塞满了金钱，根本无法呼喊，只能不断的挣扎。他的眼神里满是求饶，可男人却以温柔的口吻安慰他：“你会重生的。”然后就掐住了女生的脖子。剧烈的窒息感袭来，女生的双手不断挣扎，可这一切终究是徒劳无功。男人拿起香烟，仿佛这一切他早已轻车熟路。第二天，男人在大街上却被一个女孩认出，因为昨天在便利店，女孩看到他与受害者在一起，他上前拉住男人，询问他自己的同学去哪儿了，为什么联系不上。男人俯下身告诉女孩，他的同学就在他家，要去他家玩吗？就在女孩要答应时，女孩的妈妈喊住了他，这才让女孩逃过一劫。而男人则低着头阴狠地看着他们，并记下了车牌号。晚上，女人正在洗澡，看到门锁晃动，还以为是老公猴急。洗完澡，房子里安静的诡异，她呼喊许久都没人答应，然后就自顾自地喝起了水。她好像在黑暗中发现了什么，再一转头，男人示意她晋升，可她却双脚一软，瘫倒在地。她颤抖着不断向后退，那男人也缓缓逼近，见她要逃，男人狠狠一棍砸下，女人痛苦至极，再望向丈夫时已然头破血流。男人拽住女人的头发一下下砸去，鲜血溅了一墙，她挣扎着按下了什么，然后又是一棍让她彻底倒了下去。经过不断抢救，总算是救回了女人，可她却刚出虎穴又入狼口，医生的女儿病入膏肓，反正这女人无亲无故，女儿和丈夫已经当场死亡，她要用女人的心脏来救自己的女儿，所以在之后的发布会上，他谎称女人已经脑死亡，警察也宣称现场没有找到任何指纹，而人群中一个男人却微微一笑，然后转身离去。可就在医生准备注射药物时，女人又醒了过来。就因为跟陌生人说话，女孩的全家都被男人杀害。好在女人够幸运，意外地活了下来。复仇的种子在女人的心中发芽，她一直在网上高价收购一款98年的打火机，因为她记得那个凶手在行凶时顺走了老公的打火机，即便倾家荡产，她依旧没有放弃。每天唯一要做的事就是奔走于各大论坛。这天又一个人联系到她，她照例先是破解对方 IP， 然后将网名、日期、IP 地址依次记下。对方说自己的火机有一些瑕疵，当对方把刻在火机上的字告诉她时，她激动得有些不知所措，因为这正是女儿刻在老公火机上的话。她不止一次地重新组织语言，为了冷静下来，她甚至掌掴自己。可当她管对方要照片时，对方却好像意识到了什么，匆匆地下了线。女人打定主意，拿出全部积蓄，在黑帮手里买了把枪。可就在交完钱后，对方竟然绕了一圈，直接将她撞倒，黑吃黑的把枪又抢了回去，只剩女人在地上无助地哭喊。在闺蜜的提醒下，她知道自己血型特殊，很多人在等待着器官移植，于是她冒出了一个想法。她找到当时想害她的医生，要医生按照要求从医院的资料库找到四个急需器官移植的患者，但他们的家人必须符合以下条件：要一个能打的，一个私人侦探，一个医生，一个可以调查私人资料的。为了救女儿，医生答应了女人，开始帮她组队。可这些人帮助女人的代价就是用女人的器官帮助自己的家人。人员很快配齐，想救老婆的马哥很能打，想救妈妈的小美是警察，还有救儿子的侦探大叔，最后则是一开始的那个医生。小美拿着女人给的 IP 地址，以一段极为恶心的经历获取目标的个人信息，而侦探大叔也成功撬开门锁，在抽屉里找到了那个打火机，而马哥也找到了那个男人。可这家伙意识到不对，转身就跑，终于在一阵追逐之后，马哥拿下了那个男人。女人看着手中的火机，不禁陷入了思绪。可当她接下塑料袋后，却发现他们找错了人。她记得那个男人的样子，并不是这种猥琐的样子。在女人的逼问下，男人说火机是自己代客泊车时捡到的，还详细地描述了男人的体貌特征，还说他曾经见的男人进了咖啡店。女人再次打电话给小美，可小美已经做了一次恶心的事情，不愿再做第二次。可她还是沉思良久，然后答应了女人。另一边，马哥也等不下去了，他与医生合谋，想要强行盗走女人的器官。可当马哥来到女人家里时，却没想到她的闺蜜也在。在女人闺蜜走后，马哥拿出真迹伺机动手。就在关键时刻，出租车司机出现，马哥也只能停手。而女人似乎已经看穿了马哥。女人在如约找到小美时，却直接被人控制，然后一把掀翻在地。原来这些人是黑社会。小美为了救母亲借了很多钱，权衡利弊之下，她决定卖掉女人的稀有血型，让黑老大给她妈妈留个肾脏。可老大却直接拽住了小美的头发，因为在他眼里，这两个女人都是新鲜的商品，都可以卖掉。就在老大洋洋得意时，马
哥赶到，解决了一众小弟之后，将老大高高举起。其实这种情况女人早就想到了，她手里这颗药丸可以污染所有器官，而其他人则会丧失所有的希望。当众人知道发生在女人身上的不幸时，也十分同情她的遭遇。众人决定一定要找到这个凶手。马哥与大叔开始制作器具，为抓到男人后做准备。而小美也给女人带来了那晚所有喝过咖啡的人的资料，女人开始挨个打电话过去排查，直到男人的电话接通，女人瞬间就从他的口头禅确定了目标，她至死都记得凶手的说话习惯。카드잘안써요원래고개돌리지마。女人全程没有说话，然后呆呆地挂掉了电话。她终于找到了这个男人，找到了这个害她家破人亡的凶手。男人碾碎人骨，加入粘合剂，再倒入准备好的模具中，盖上盖子，写上受害者的名字。时间一到，一个完美的娃娃就制作成功。像这样的娃娃，男人家里有一整面墙的装饰，每一个玩偶都是一个花季少女的生命。他自诩为艺术家，大厅正中央的天使则是他的得意之作，因为那是用一个身材完美的女生全部骨骼制造的。在接下来的展览中，他的名字也会因为这件作品而震惊世界。车上，女人和大叔正在监视男人，可男人化了妆，女人也无法确定。你두눈을똑대봤거든。女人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你确定？哪知道大叔突然后退，而女人也察觉到了什么。她转身看去，那男人正盯着她看。好在玻璃上有涂层，外面根本看不清里面。男人离开，女人这才敢喘气。谁知他竟然跑到了前面，大叔赶紧带着女人低头，好在他并没有发现什么。男人离开后，大叔暴力开锁，然后换上新锁。女人走进了男人的房子，最显眼的就是大厅那个诡异的天使人偶。这还不算什么，旁边的墙上全是密密麻麻的人偶，桌子上面还有一顶假发，他绝对想不到那是从一个少女的头上取下来的。在那面诡异的墙壁上，他发现了女儿做的项链，可他无法站起，怎么都拿不到。就在这时，男人回来了，他拿上门口的钱包，却隐约发现了不对。好在自己的那些艺术品都好好的坐在那里看着自己，他正要继续查看，却被门铃吸引。大叔装作推销报纸，成功让男人厌烦的离开。在车上，女人和大叔说了那项链的意义是女儿生前亲手做的礼物，让大叔好一阵纠结。晚上，大叔决定好人做到底，反正事情今晚就解决了，女人就要死去，他想帮着女人完成最后的心愿，去到男人家拿回那个项链。马哥在餐厅盯着凶手，可却被老婆的电话分了神，没有意识到男人已经离开，还在原地死守。而已经潜入的大叔却遭到了男人的袭击。开始大叔还伪装成普通盗贼，白天踩点，晚上行窃，可男人从他身上搜到了自己的名字和住址，他知道大叔是冲着他来的。他堵住大叔的嘴，然后用压力钳生生切掉了他的手指。最终大叔无奈下线，最后几根手指被男人无情地扔进了焚烧炉。男人擦拭着脸上的鲜血，用照片点燃香烟，翻出大叔的通话记录，一个很熟悉的名字出现，但他也只是熟悉，并没有想起。直到电话接通，他与女人都不说话，这时男人才想起电话另一端的女人是谁。二人隔空遥遥对望，男人满脸凶狠，女人则害怕地颤抖，而这只是一通电话。另一边，直到餐厅关门，马哥才意识到男人已经离开。男人这边开始反向侦查，他来到大叔的店铺，然后将大叔打过的电话一一打了回去，仔细地记录下来。通过种种线索，得知女人明天要去祭拜丈夫和女儿。团队的几人因为大叔被杀吵得不可开交，而女人则打算祭拜之后就去凶手家里与凶手拼命。就在陵园里，女人正望着丈夫和女儿出神，突然一个项链挂在脖子上，就在她要挣扎时，却被男人狠狠按住。男人跟女人打着招呼，女人怎么挣扎都没用，只能任由男人推着自己来到外面。이제가족들만나러가야지。关键时刻，马哥骑车赶到，可男人根本不理会马哥的威胁，直接将女人推了下去。马哥只能先飞身救下女人，然后再去追赶男人，从白天一直追到了晚上。终于，马哥一个假摔，成功让男人撞停。虽说成功抓到了那个男人，可还是被男人捅伤。马哥把男人放在操作台上，就开始处理伤口，哪知抽个烟的功夫，就被醒来的男人电到。女人的电话响起，是马哥的惨叫声。男人接过电话，让女人过来找他。女人大声咒骂，他知道不管自己多快，马哥都死定了，他只能另想他法。就在男人折磨马哥的时候，他收到了一段视频，原来女人去了他家，如果他不马上回来，女人将会摧毁他最得意的作品。男人见状真的慌了，按下开关就转身离去。好在门外的医生及时赶了过来。女人看着男人家里的物品，眼神逐渐变得坚定。她先是挪走所有监视器，然后打碎灯泡，等男人回来时，只有几盏灯还亮着。看着被毁的娃娃，男人缓缓站起，然后开始道歉，想吸引女人出来。
突然发出的声响让男人瞬间冲了出去，可却中了女人的陷阱，胳膊上中了一箭。再转身，女人又出现在身后，她拔掉胳膊上的剑，冷冷地看着对面的女人，然后亮出利刃，一把拽过帘子。可谁知陷阱又从天而降，男人摔晕了过去。就在这时，小美也赶了过来，两个女人眼神确认，小美正打算绑住男人，哪知男人突然醒来，一刀就让小美跪下。他拽过逃跑的小美，一脚脚踹下，然后一把将小美甩出，小美晕了过去。女人见状急忙逃跑，就在男人准备痛下杀手时，清脆的声音响起，女人将娃娃摔得粉碎。男人看着地上的人偶变得怒不可遏，双手不住地颤抖。女人不管不顾，依旧在摔着人偶，男人恳求她停下，声音里已经有了哭腔，可女人还是不肯停手，直至男人将她摔到一旁。她拖着女人行走，然后捡起一旁的刻刀，就在她要痛下杀手时，女人却拿出了丈夫的打火机，这时才意识到她要做什么。而背后的天使人偶已经被浇满了燃油，从上到下完美覆盖，女人脸上露出了得逞的笑容，打火机轻轻一甩，先是图纸被点燃，紧接着天使也被燃起熊熊大火，他的翅膀耐不住高温，开始纷纷炸裂，男人根本无法靠近，紧接着就是房顶的玻璃。此时的男人已经生无可恋，大火也马上就要窒息。男人站起身，转头看着女人，他发誓自己绝对会让女人痛苦的死去。就在这时，固定人偶的线缆断裂，人偶的右腿直接刺入了男人的身体。他不可置信地看着腹部，此刻那人偶就好像男人的罪孽背负在他的身上。这一切让男人大笑出声，最终嘶吼着倒了下去。每个变态都有致命的弱点，被自己的作品了结这种因果轮回，其实最好的解决办法就是报警。